朝堂自古就是赌场，赌场只有赌徒，没有男女之分，愿赌服输。输光了本钱，你才发现自己是个女人。如果你赢了呢？张大人，皇上，这是大宋的玉玺，哀家答应过先皇，要亲手把它交到你的手上。哀家做到了。两位大人，哀家输了，哀家出局。可是，大宋的江山还在赵家的手里，哀家赢了。皇上，哀家完璧归赵。赵家的江山不能输在你的手上。哀家累了，要去歇息了。皇宫缓，皇上打算如何向天下解释？实话实说，私闯进宫者又如何处置？功过相抵，不再追究。不错，皇上，王大人无辜失去了孙女，本将却毫发无损，这恐怕无法让王大人满意。本将的儿子私自带人闯入皇宫，企图放火，虽然救了皇上，但功不足以抵过，应该关进大牢惩处。
天承运皇帝诏曰：朕奉先帝之命，续承祖业，少不更事。先帝立下遗诏，军国重事全取皇太后处分。12年来，皇太后为国事，海内蒙羞，忧劳爽和，故朕归正，理天下事。钦此。你是人是鬼？主子，这么多年没见，您老了。你没有死，你当年是庄凤，你的亲生骨肉现在成了皇上。30年河东，40年河西，当年的小丫鬟终于熬成主子了。你打算怎么处置哀家？如果不是当年进宫给主子做丫鬟，奴婢这一辈子也不会怀上龙胎，生下龙子。这些年，一儿更是躲到您的影子里，才能活到今天。奴婢是来谢谢主子的。主子，这些年奴婢有件事儿一直想问您：如果当年不是奴婢装疯卖傻，您能让奴婢活到今天吗？说真心话。那奴婢也告诉您一句真心话：自打奴婢装疯卖傻的那一刻起，心里就暗自发誓，今生一定要活得比您长。马上你就要如愿以偿了。本打算来教教主子如何装疯卖傻，现在看来，恐怕是没有这个机会了，真可惜呀。不说了，主子也该休息了。对了，我是不会住在皇宫里的，也不会让人叫我太后。太后这2个字，永远都是您的。少爷，老爷来了。不见。老爷。少爷。爹，您跑到大牢里看羊来了。你什么意思？你们的事情收不了场，把我们俩当成替罪羊。你觉得冤是吗？不冤，窝囊，稀里糊涂的给你们垫了背。把你关进大牢是我的主意，这是你做荒唐事的代价。我要不做荒唐事，你们的荒唐事照样发生。那姓赵的放火，不但会烧死自己，还得搭上姐姐的命，到时你们更收不了场。凭什么他做了皇上，我们俩蹲大牢？不公平！哼，公平？你要不是我枢密使的儿子，你现在坐的不是大牢，是鬼。王守忠，
正在阴曹地府里喊冤呢，你要去找他吗？同样是做荒唐事，有人做主子，有人坐大牢，有人就得做鬼。天下的事情就是这么荒唐。知道你爹这么多年争来争去争的是什么吗？下诏书，向天下百姓认错。包大人，当初你也曾上书谏言，让太后归正于皇上，是吗？是。皇上放火也是为了这个目的，有何错？目的没错，但手段错了。皇上不该触犯律法。你们上书谏言，手段正确，可结果又如何呢？范大人被贬崖州，如果不是这把火，包大人恐怕你现在也在崖州与他作伴吧。皇上依旧是个摆设，皇权怎么能收得回来？用有违律法的手段拿回的权利，以后拿什么治天下？现在唯有皇上下诏书，向天下百姓认错，才能还回我朝律法的威严。朕乃一国之君，该有君主的威严。没了君主的威严，朕如何治理天下？律法之前，人人平等。皇上知罪认错，才能得到天下百姓的尊敬爱戴。朕知罪认错也不平等。天子犯法与庶民同罪才平等。庶民火烧皇宫，那诛九族的死罪，将朕杀无赦才平等。包拯，你谏言朕是大功于天下，朕不责怪你，但朕不会认错，更不会谢罪己诏。包爱卿，让你失望了吧？你走吧。皇上，臣告辞。等等。这是欠条，你收好。包拯，你刚正不阿，朝廷正是用人之际，是你好好重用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哎呀，包拯，本官今天要请你吃酒。第一，恭喜老夫摘掉枷锁；第二，恭喜你要升官了。皇上亲政，你是有功之人。听说皇上今天召你进宫了，准备封你做个什么官啊？哦，不会太小。肯定不会比本官大。哦，对了，中书侍郎刘峰今年75岁了，是时候告老还乡了。恭喜你啊，包拯！请。尹大人，您猜错了，
那是什么官？这是什么？奏书？你要谏言皇上？第一份奏折已经在皇上那里了，这是学生刚刚写的。只要皇上不认错，学生就不停地上奏。胡闹！你想干什么？想让皇上做个人民之君，让朝廷权贵不再贪赃枉法，让天下百姓都能过公平的日子。你只会让皇上记恨，什么也做不了。你以为你是谁呀？啊，写2个字就能改变天下？自不量力，幼稚！哼，行了，这个酒啊，我是不能跟你吃了，免得老夫又说不清，受你牵连。哎，保长，你口口声声律法治天下，你家的规矩治你爹吗？啊，我听说你刚出生的时候差点喂了老虎，你爹跟你认错了吗？笑话！哦，你口口声声律法面前人人平等，天子犯法与庶民同罪。庶民火烧皇宫，杀无赦，那皇上写个诏书认个错，就算是平等了？哼！本官奉劝你一句，不管做什么事情，欲速则不达。不行，凭什么让本官走？这是本官的府衙，要走也是你走。哼，火案已经破了，这府衙也该归还本官了。尹大人，您说对了，皇上是要重用学生。您说学生是干还是不干？真的？干呐！为什么不干？天上掉馅饼的事儿，哪有不接的道理啊？哎，皇上，到底要封你做个什么官啊？开封府尹。什么？相爷，您已经在这儿坐半晌了，该回去了。你说，人老了最悲哀的事情是什么？白发人送黑发人。你一生之中最重要的人被人害死了。你却不知道是谁害的。莲儿，爷爷说过要给你报仇，可是爷爷却食言了。莲儿，你告诉爷爷是谁害死的你？你告诉爷爷。爷爷拼着老命，拼了我这老命，我要杀了他，我杀了他！叶儿，我想明天出宫了。去哪儿？回戏班子呀。为什么？因为我早就该出宫了呀。朕不让你出宫，朕让你待在这里，朕要天天见到你。
现在没人能让我们分开了，你为什么还要走？难道你不想跟朕待在一起吗？这里不属于我，这里属于你，这里属于我们。我要让你在这儿，当这里的女主人。伊儿，这里要真正属于你，还有很长的路要走。伊儿，大婚的事，你已经在朝堂上，当着百官的面做了选择，也承诺了张美人，不能出尔反尔。那是逼不得已。君无戏言，不论因为什么，说了就要一言九鼎。还记得我爷爷说过的话吗？一个好皇上，不能先想着做自己喜欢的事，要做天下百姓喜欢的事。一个好皇上，说了就要做到，说了不做，就会失信于天下，百姓也会失望的。伊儿，儿女情长，不是一个天子首要做的事情。我舍不得你离开。皇上如果想周儿了，就召周儿进宫。周儿还是以前的周儿。我不能让你回戏班，那里太危险了。蓉儿，皇上，带周儿出宫，到时候完璧归赵，你要说到做到。是。皇上，太医差人来报，太后病情不详。哀家的这盏灯就要熄了。皇上要是有耐心，再多等上几天，也就皆大欢喜了，一切都圆满。真是可惜啊！哀家不怨皇上。皇上也不要怨哀家。赵家的江山传下去，就靠你了。哥哥，我能不去？不能。你要记住，你一个人在宫里，顶我10万精兵。进宫之后，你要讨皇上欢心，成为皇后，
年，妹妹只有15岁，是哥哥把一个正在街头卖艺的傻丫头变成了这个世上最幸福的女人，天天做着一个女人能做的最美的梦。兔子吃草，老虎吃肉，书生饮茶，将军喝酒。这是哥哥最爱说的话。伺候哥哥饮酒，是妹妹最爱做的事情，因为哥哥酒吃得越欢，爱妹妹就越尽兴。哥哥给了妹妹一个美梦，却亲手将它打碎。有一天，哥哥回来，告诉妹妹，说要让妹妹进宫去伺候另外一个男人。妹妹哭着哀求哥哥，求哥哥不要送妹妹走。哥哥说，我一人入宫，抵得上你的10万金兵，要我讨得皇上的欢心，诞下龙子做皇后。妹妹什么都不愿意做，只愿意做哥哥的女人。妹妹没有力气了，哥哥能不能像以前一样抱抱妹妹？妹妹还要告诉哥哥一个秘密。妹妹这一辈子只有一个男人，那就是哥哥。贤弟，他早就知道哥哥的意图，从没有宠幸过妹妹，他宁可宠幸妹妹身边的一个丫鬟。妹妹只做哥哥的女人。一场离奇大火，烧出几多荒唐故事。有人坐了牢，有人做了鬼，有人做了无辜冤魂，有人做了母仪天下的皇后，而我被烧进了开封府，做了府尹。3年后，皇上兑现了承诺，与张美人完婚。大婚之日降旨，大赦天下。
张公子，你可以走了。大赦这种小事儿，也要包大人亲自来办吗？凡是本官经手的案子，都要亲自设放。包大人，您现在应该叫我一声国舅了吧？哈，我差点忘了，包大人向来胆大，专斩国舅。包大人不会哪天也把我斩了吧？本官只公正办案。这3年来，我有一事百思不得其解，不如你教教我。那个姓赵的为什么没有跟我们一起关进来？他放火，我救人，我不但救了他的命，还替他背了黑锅。现在他当了我的姐夫，一句大赦天下就把我给放了，这就是你所谓的公正？我回答不了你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同你一样困惑。哼，你把我关进大牢里，你就不困惑了吗？不困惑。为什么？因为关你进大牢是我能做到的公正。好，包大人，我送你一句话，请讲。以后不要以卵击石。张公子可知这以卵击石出自何处？不知道。曾经一个算命的对墨子说：“根据我的推算，今天北方既见黑色，而你的脸色比较黑，今天出行往北一定很不利。”墨子却回敬算命先生说：“你所说的是谬论，而我所说的是真理。你想用谬论来否定真理，等于是以卵击石。”包大人的脸可比墨子黑多了。我保证脸黑心不黑。把东西收拾收拾，我们换一个亮堂的地方看书去。是。张公子，知书方能识礼，不如我也送你一句话。说。好自为之。谢包大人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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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谢包。包大人，设放可还顺利？您名册上签过的都已经放了，不过有一个老头他不肯走。不走？为什么不走？大人，这个老头赖着不走，非说是王大哥和马二哥找他们来顶罪的，得讨回个公道。我们也不知道这里头有什么名堂。什么乱七八糟的，顶什么罪啊？你别胡说八道啊！大人，我们也不想信，可是那老头赖着就是不走。包大人，这种泼皮无赖在大牢里那是见怪不怪啊！您不用操心，我和王朝去处理。处理这种事情，两位大哥自然比包大人在行啊。就是，比我们更在行。少爷，按理说，老爷今儿也知道咱们出来，怎么也不派个马车来接咱呢？少爷，干脆咱俩走回去吧。哼，咱们不回去了。不回去了？那去哪儿啊？哪儿读书人多，咱们就去哪儿。读书人？书院？书院？书院里都是一帮穷酸的臭书生，小爷才不跟他们打交道呢。唉，不去书院又不穷酸。听雨楼？听雨楼？那是个什么地方？饮酒作诗，有钱的文人雅士都去那儿。哎，走走走，别在这儿坐着。唉，少爷，走吧，撵咱们了。把包袱给我。我不回去了，我不会这么窝窝囊囊的回去，让他也别来找我。你不回去，你在这儿干嘛呀？哼，我要干一番大事情。风筝，来看一下了。灯笼。本店只收现银。他可比银子值钱多了。
倒是块好鱼。那你是想吃酒品茶，还是想摆宴听曲啊？住店。住店？住店不去客栈，来我这儿干什么？你这里风雅呀。要住几日啊？没日子。本店只接待读书人。我就是读书人。你？哼，不像。我哪儿不像了？你哪儿都不像。行了，慢走，不送。还真是个读书人啊！哦，好，我看走眼了，对我得罪了。你为什么要盯着我看啊？我怎么看？你也不像个掌柜的呀。既然是个读书人，那就要守读书人的本分。住在我这儿可以，我要跟你约法3章。哪3章？第一，不许打女人；第二，不许骂女人；第三，不许调戏女人。否则呢？咱们从端县到开封府，香火钱、药钱、送子观音的钱和看郎中的钱，把他们融化了，都能做一个银孩子了。你说你这肚子怎么还是瘪的呢？嫂嫂，以后咱们别再花冤枉银子了。我这是心疼银子吗？当初我强迫三黑娶了你，可你这肚子怎么就不给嫂嫂争气呢？到头来啊，三黑一定会抱怨我。唉，罢了，庙还得拜，郎中也得看，我就不信你这肚子生不出个孩子来。嫂嫂，要不咱再给三黑纳个妾吧？嫂嫂，雨柔小姐还没嫁人吧？雨柔小姐要是愿意为包家添香火，我可以做妾，我伺候她和三黑。那不委屈你了？不委屈。端午从小就在包家当丫鬟，嫁给三黑这些年，该享的福都享了，却一个孩子都没有生。是嫂嫂和三黑受委屈了。当初我对雨柔姑娘那样，我这口可怎么开呀？嫂嫂，我去跟她说。露出了半边的月，是圆还是缺？喝过了半杯的酒，是空还是满？初心总是比结果看上去热情大方，真相从来就简单。演过了一半的戏，是真还是梦？唱出了一半的歌，是悲还是欢？未来总是比过去看上去更美丽灿烂。人生本就是梦幻，不要说江湖爱恨两难，那不要说世道善恶难断。大江东去，只留下了风流人物，千古流传。演过了一半的戏，是真还是梦？唱出了一半的歌，是悲还是欢？
比过去看上去更美丽灿烂。人生本就是梦幻，不要说江湖爱